马来西亚人问，未来十年，普通话在马来西亚会有多重要？有马来西亚人在美版问答 Caller 上问，未来十年，普通话在马来西亚会有多重要？一些马来西亚网民给了他答案，摘要如下。网民 Timothy Su，这样说的，在马来西亚，中国游客人数逐年增加，也有很多中国学生来马来西亚高等教育机构学习。与他们交流最便捷的语言将是普通话，因为他们中的大多数人不会说英语。中国企业，尤其是建筑企业，将在马来西亚经济中发挥越来越重要的作用，这些公司的专业人士都来自中国，他们大多数人只会说普通话。你知道未来十年，普通话在马来西亚有多重要了吧？你最好现在就开始学习，还不晚。网民Franica Flavia， 未来十年，普通话将成为马来西亚最流行的语言。现在你可以看到，大多数的工作都需要会普通话，如果你有中文知识，会为你提供更多的津贴。如果你有兴趣阅读或写作普通话，至少会给你自己带来很大的好处。我注意到，在我的公司，每当一个职位空缺，新发布的招聘启事中，都标明了会说普通话，尽管英语是国际语言。网民 Darren Lim， 普通话在马来西亚越来越重要。我想说的是，幸亏我每天都花 10% 至 30% 的时间说普通话，尤其在与家人交流时。我注意到，很多人在休闲的时间用普通话交谈，在餐厅和咖啡馆到处是说普通话的人。网民James Lee， 事实上，马来西亚华人使用最频繁的语言就是普通话，这也为他们的职业发展带来了实实在在的好处。在马来西亚金融行业，说好普通话是职业生涯必备的技能，在私人银行尤其如此。与一些银行的大客户工作的标准之一，就是讲一口流利的普通话。马来西亚华人由于经常使用普通话，因此在这些岗位具备很强的竞争力。任何人都知道，想做到金融行业的顶端，说一口流利的英语没什么，但讲好普通话对自己职位的提升绝对有巨大的帮助。总结来说，未来十年，马来西亚说普通话的人将越来越多，无论是华人还是马来人。